偷偷将花露水换成痒痒水，然后再下载一个蚊子音效，最后趁老婆睡觉调理她。你咋了？烦人的！咋个了嘛？蚊子嘛，到处都是蚊子。哦，好了好了好了好，我给你打，我给你打，好，好好好，莫生气莫生气，你快睡，好，莫生气。好，你我在耳朵边边的想，好，叫唤。我给你打，你看这哪儿有蚊子？你乖一点，看了嘛，宝贝儿嘎。好了，你快睡哈。好，快睡快睡，我给你打哈。现在使出第2招，用口红在他脸上涂满红点，假装全是蚊子咬的红包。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哎，爪子！媳妇儿，你快起来，快起来看你的脸，快看，你看你的脸，看。看到吗？喂，摸，不准摸，不能摸，手不能摸。这啥子啊？全是蚊子咬的包啊！你看看，1个、2个、3个，几十个啊！不能摸啊，真的不能摸啊！妈呀，哎，烦人的！一中午的蚊子在那里香叫叫唤，天哪，没想到能咬这样！不能摸！哎呀，好可怜啊！我还帮你打蚊子了，结果我也晓不得为啥子有这么多，打不完呐！哪儿那么多蚊子嘛？我也晓不得啊！天哪！我这么多天，你看啊，不要摸，不要摸，真的不要摸！咋个出现人呐？哎，可以的！哎呀，你看，越摸越痒。我跟你说，你等一下，我去给你拿花露水哈。你不要挖哈，你等我哈，我去给你拿花露水一擦就好了，千万不要挖，挖了我跟你说以后要留疤哦，真的哦。快的嘛！等我哈。不，我的手刚刚才消了毒的，我给你擦哈。快点！好，等一下，眼睛闭了，我给你来个全面点消毒啊！快！哎呀，好，不要动，这里还下面，马上哈，好，再来点，好了，千万不要挖，现在就慢慢的等它好，听到没有？哦，这样你可以躺在这休息哈，好，现在你不用担心蚊子啊，它不得咬你了，花露水已经喷上，它就不得咬你了，晓得吧？好，快，你可以慢慢的睡一会儿噻，一觉睡醒就好了，哈。我在这里给你保驾护航，我帮你收蚊子，绝对不会再有一只来咬你了，好，放心，一觉睡醒就没得疤了，好。Later。痒痒水起效果了。哎，废话，痒的不行了。哎，咋个痒？痒了，刚刚还不痒。哎呀，不能，我要挖。哎呀，不能挖，一定不能挖。痒的不行了。哎呀，咋个痒了嘛？满脸都是痒的。那咋可能呢？我刚才都不痒。哎呀，那喷到花露水过就痒了。那肯定是药效。过期了。不是的，药效就是这个样子的。你等一会儿，不能挖啊！不能挖。乖，听话，我们忍一下就好了哈。乖，我给你唱歌。哎呀，不行！哎！我跟你说，坚持，不然的话你前功尽弃了，晓得吧？你要想到你以后不会留疤，你要想到你的脸上以后留疤是啥样子的。快给我抠它，你给我抠。我给你抠，我也不能给你抠啊，是不是嘛？哎，你要坚持，你要想到以后脸上不能留疤，是不是呢？哦，不能哈，千万不能哈。哎，咋个嘛？受不了了，我一起的。哎呀，不能啦，你不能气死你！过去了。哎呀，你不能气媳妇儿你，哎呀，媳妇儿你不要啊！哎呀，糟了，走，咋个了？蚊子把我拖死了，啥情况？啊？不可能哦！对呀，这是口红啊！这要是你给我搞的鬼事不嘛？把我脸上弄了啥子啊？怎么样？其实也没得啥子，就是一点痒痒水而已。放心哈。
只要你用水洗一下，过半个小时它就自然就不痒了。哎呀！